位伫嘉义市文化路边的公共艺术创作松拿之歌，自1801年设立以来，毋但是重要的地标，更是袂少游客到嘉义来观光旅游的打卡热点。今年7月，因为风台接连的侵袭，龙道设施出现塌陷的情况，自即日起封闭整修，预计明年农历年前来开放。 公共艺术创作《森林之歌》设置在嘉义市文化路和纵贯铁路区域，外表看起来亲像是一粒卵，塔悬14公尺，宽度55公尺，以木材、东边、顶边更个作为创作媒材，营造阿里山在地文化的象征，嘛成为游客来到嘉义一定爱到的热门景点。 但是，伫咧今年7月份，受到泥沙佮有海棠风台的影响，唔定边界龙道出现坍塌的情况。林管处当时紧急修补，避免民众进入受伤。只是外形已经走精，考量到《森林之歌》公共艺术作品，曾经引起优良农业建设等私营，而且是嘉义市的地标和民众休闲的景点，所以林管处积极争取经费，遵循原本设计理念来整修，由原设计者王文志 带领团队负责修复，预计明年农历过年进行完工开放。嘉义林管处表示，工程整修期间，作品周边将会架设安全围篱，呼吁民众游客唔通黑白走入去，以免发生危险。最新新闻，中国平王小璇嘉义市采访报道。